Hello，大家好，我是周宇。本节课的话，我们继续来学习 DK 的第一次看到的是46小节的一个内容啊，关于描述 ability，就是描述能力。其实的话，这一小节的内容主要是学习一个语言点，就叫做程度副词。什么叫程度副词呢？就比如说 quite 和 very，哎，我们非常常见这两个词，就叫做程度副词。它是干嘛？它是用在我们上节课所说的副词之前，来更详细的表达一件事情做的怎么怎么样。比如说，我们说，哎，我可以滑雪，滑得好，滑得不错，对吧？I can ski well. OK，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在前面加上了一个程度副词，叫做 quite，就变成了 I can ski quite well。那么这个换了一个表述的意思，我们在 well 的这个前面加上 quite 之后，哎，可以表述什么？可以表示这件事情我做得还挺不错的。所以其实 quite 作为程度副词，它修饰的是谁？大家会发现啊。这个副词修饰的是动词，而程度副词修饰的是谁？大家听听这个表述，程度副词，那就是来修饰副词，来表示副词的程度，对吧？Quite 代表的是还不错，但是没有那么擅长。那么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例子，叫做 She can ski well，她可以滑雪，滑得不错。但是这个时候来讲的话，就仅仅是不错。那如果我想把不错的这个等级再往上提升一点，来表示她非常擅长。我们可以用什么去表示？我们可以再用程度副词用来修饰这个副词啊。比如说，我们可以说 She can ski very well，或者是 She can ski really well。那我们在 well 这个副词之前加上了程度副词 very 和 really，表达的是什么？表达的是你非常擅长做这件事。所以大家通过这两个句子就明白，副词是用来修饰动词的，而程度副词是加在副词之前用来表达。这个程度是怎么样的啊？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46.2这个部分，来听一下音频。Ben can climb really high. Jenny can swim very well. My dad dances quite well. I speak Spanish quite well. 好，比如说我们随便找两个例子，I speak Spanish quite well，对吧？比如说，我可以说西班牙语，我们可以叫做 I speak Spanish，对吧？但是这个时候来讲的话，我想来限定一下 speak 啊，说的怎么样呢？我可以加副词叫做 well 啊，说的还不错。但是如果我想给这个程度好，上面再加一个限定，说明，哎，我觉得可以说的比较不错啊，那可以加什么？在 well 的前面加上一个 quite，叫做 I speak Spanish quite well 啊。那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叫做 Jenny can swim well。说的是什么？Jenny 可以，哎，游泳游的不错。但是如果我们想表述这个程度更高，也就是说 Jenny 更擅长这件事呢，那就可以用程度副词 very 放在副词的前面，也就是放在 well 的前面去来表述做这个事情更擅长，对吧？就是程度是更加深的。好，那么紧接着话46.3就交给大家去完成。我们来看一下46.4主要的原点，程度副词与 good at 连用。我们在上一节课里面看到过。非常擅长某件事情有两种表达方式，叫做 can do something well，对吧？can do something well，或者是什么呢？或者是 be good at doing，be good at doing。好，那么现在来讲的话，如果是想去表示更高的程度啊，或者是说某件事情做得更怎么样，那我们可以将程度副词与 good at 去进行一个连用，或者与 bad at 也是 OK 的。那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例子，叫做 She can play golf quite well，对吧？那我们会看到程度副词 quite 加在了副词 well 的前面，来表述，哎，这个高尔夫打得还不错。那么第二个，他非常擅长去打高尔夫，She's good at playing golf。但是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要加上一个程度副词呢，那是要加在谁的前面？也就是加在 good at 的前面，She's quite good at。那其实就变成了 can do something。Quite well，或者是变成了 be quite good at doing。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例子啊，你还挺擅长去打高尔夫的，You can play golf well，对吧？那么现在的话，如果是想在这个副词前面加上一个程度啊，那么可以通过什么程度副词 very 和 really 加在这个 well 的前面去表示非常非常去擅长做这件事情。同样的啊，You are good at playing golf。那么如果我们想去把这个程度加深，代表非常非常擅长。那同样可以在什么 good at 的前面加上我们所这一节课学到的程度副词。
大家只要记得两个点就可以，我们可以在副词前面加上程度副词，表示更详细的去表示某件事情做得怎么样。那同样的话，你可以在 can do something well 的前面，这个 well 的副词前面加上一个 quite，代表更深一步的程度，也同样可以加在 good at 的前面去加上程度副词啊，然后使程度副词与 good at 去进行连用。好，紧接着 46.5 来看一下阅读报告回答问题啊，这个人叫做 Jane。 那么紧接着的话，我们要根据的就是表格上的一个内容来完成四道题目。大家会看到表格上是他的一个 English report，对吧啊，这个英语学习的一个报告，那分别对应着 writing 写作 vocabulary 词汇 speaking 口语 listening 听力和 reading 阅读。那大家会发现在五个这个类别下边啊，分别对应的是百分比，那很明显来讲的话，对应的就是他到底是不是擅长这件事情啊。我们会看到第一个例子表达的是啊，这个娟他在学习词汇方面的话表现得怎么样。哎，那大家就根据这个表格上的一个百分比来去进行一个 quite good 还是一个 really good 的一个判断。什么叫做 quite， 什么叫做 really。 那大家注意到 quite 代表的是什么，你做某事做的还可以，但是没那么擅长，而我们在一个 really 啊所表述的是一个什么样的意思，就是 excellent， 就是你非常擅长去做这件事情。所以对的一个 vocabulary 来讲的话是 65%， 那就是什么 quite good 啊，还不错但是没有那么擅长。但是如果是达到一个 writing 99% 和 speaking 是一个95%来讲的话，我们就可以选择的是什么，那很明显的话就是一个 really good， 对吧。而 reading 和 listening 那分别对应的是63%和66%，所以来讲的话仍然是还可以但是没那么好的一个状态，可以选的是一个 quite good。 好了，以上就是本小节的一个内容了。首先注意到程度副词上面的话还是存在一定的差别，quite 代表的是做的还不错但是没有那么擅长，那么如果是可以用到 very well 或者是一个 really well 的一个情况下，说明的话你非常擅长去做这个事情。以及程度副词的一个位置是放在副词的前面，去更详细的表达某件事情做的怎么样。以及第二个我们所看到的程度副词可以 good at 和 bad at 去进行连用。好了，那么以上就是本小节的内容，我们下节课见。